告稟相爺，新科狀元到。其一嚟，端以恭候。起咁，阿狀元郎，想老夫今日乃小宴之期，所以與同聊一醉啊！好望阿狀元郎你假以三分薄面於今時，顧存顏面於日後啊！人嚟，快些準備金盞銀盤，重開宴。慢咗，老相爺。古來有個董狐，鐵不住春秋，話中間善惡從長判啊！我只怕替你掩得一時，唔能夠同你遮得一世啊！與其護你而終有擺尾之日，不如索性張牙舞爪路人前呢！罵得好，罵得妙啊！阿狀元郎。執法有公私之分，同袍豈無通用之例咩？此事不談，不如我哋先飲一杯純露，且看12金釵同無線呢。老相爺，下官新從帝院來，初踏平章府，帝王家尚未聞有鼓瑟笙歌，何以平章府反為會品足調鹽一下？一針到肉，真係針針見血啊！主公，你問果果推查。我催前向你講句知心話。人不風流枉少年呢，我個謝素秋，佢嘅家可以換連城，我如今都願把花灰謝素秋。一於老夫亂，想登誰斷？風箏線，盤秋誰斷？定頭連有清風難買還雲圈，秋燈烈難以再重現，吹花負罪，你當難免。是冤家言堂前，在國無心全欺騙。朝雲難有再生船，我叫佢出畫堂，都與你重相見。神交客真假兩難辨，一聲金樓傳歌線，再照花灰熱眼簾。你都莫把新人當作鬼魂出現。
就記起當年情景，依稀還在咯。花也上眼線，似年夢，忽見橫角有紅利煙，憶記從前，憶記紅蓮，不區迎到樹齋花插在案前，風雨迎伴秋燈相對互愛憐。世無回生之人，哪有復現之快？到底呢處係平章府，抑或係地獄門呢？相對在奈何天，令我心